好，头发乱了，来自周笔畅。我哋今晚先先知了，發現有你，彷彿嘅靈魂都變散了，一行調，心裏知不妙。這晚你去過哪裏吧？與那個插轉正彈出舊調。你快了，暑假快夜了，人生快完了。背着我不敢輕佻換舊了，情斷了，你做錯事了，讓你手發亂了，天光亂了，夜長混得差，打算作了，你壞了，暑假快過了，你長大了，你習了，背着我不敢輕佻換舊了，情斷了，你要我治了，讓你手發亂了，天光亂了，讓你誰會不知，暑假變了。这个必须得投票啊！发送 A 到106695882018，因为不是每个人都可以表演男女生对唱的。上周呢是鞋子还玩，上周是鞋子脱了，是的，这周是头发乱了，下周该轮到中段了，不知道怎么了。好，接下来万众期待的杨宗纬先生。